这个女人现在看起来好像也没那么丑啊，勉为其难做我的丫鬟吧。龙仔，我的小龙仔你在哪呢？龙仔你怎么这么大？你怎么在我身边？你怎么在我床上？你觉得我还会让你得逞吗？这是谁的房间？这是谁的床？你跑我床上来干嘛？我不是看小虎斑无精打采的样子才留下来的，谁让你现在变成人了？还不是因为主仆契约，我每天只有6个时辰。你为什么脸红啊？我哪有？那你为什么不叫醒我？刚刚摸我的人是谁啊？不过和本王子同床共枕1晚上，是不是感到很荣幸？死了！你就不能温柔点吗？我帮你找红魂珠，你这样对我？真的找到了吗？找到了。你就这么想跟我解除主仆契约啊？那不是如你所愿了吗？哦，对了，洛风看见你变成猫，吓跑了。这个洛风躲哪儿去了？你杀了我吧！我为何要杀你？我知道你是猫妖，我曾立誓永远追随少将军。既然主人已经被你杀了，那么现在我也不想活了。你什么意思？别以为你现在假惺惺的，我就可以当做你一切都没有发生过。我没有杀你主人。那他去哪儿了？这话呢，我只说一遍。少将军，是属下失职，没有保护好您。少将军当初让你走，就是为了让你活下来。你现在要死要活的，对得起他吗？等你想明白了，再来找我吧。少将军大驾光临，小弟蓬荜生辉呀。只是不知道少将军此次前来是想看珠宝玉石呢，还是文玩字画呢？听说您这里有红魂珠。红魂珠？少将军，您难道不知道吗？今天上午，贵府的玉夫人已经派人来把红魂珠买走了。玉夫人，看来我们还是晚了一步。哦，对了，再问问你，最近还有没有其他人到你这里来过？我想一下，还真有。半个月之前，有一位姓苏的书生前来查探，
看情形，此人颇为内行，只是他当时没有带够银两，让我给他1个月时间去筹银。咱们开门做生意的，又怎么可能白等嘛？多谢，你先去忙吧。啊，谢少将军，有事儿您吩咐小人。那定是我哥哥。看来哥哥的失踪和魂珠果真有直接关系。你放心，别说这红魂珠被玉夫人买走，就算在皇帝老儿那儿，我也会给你弄回来。嗯。夫人，我看这红魂珠也没有什么特别之处嘛，竟然要400两黄金呢！你懂什么？物以稀为贵。呀，夫人手上这伤疤才1天时间就快好了，二少爷送来这血迹膏啊，真好用。唉，我们雨儿啊，什么都好，就是太过谦让，从小啊什么都不跟莫修染争，不然，以我雨儿的天赋，怎么可能让莫修染那家伙把风头全占了？二少爷年纪尚轻，还需要夫人您啊多加引导。况且，只要夫人把那大少爷给扳倒了，二少爷继承墨家之势，不是水到渠成吗？